英国前首相撒切尔说过一句话：贫穷是一种人格缺陷。言外之意，贫穷纯粹是个人问题，而非社会问题。短短9个字就给全球近12亿穷人下了定义，不仅反映了精英阶层的傲慢，更说出了整个社会对穷人的歧视。这种歧视甚至不亚于种族歧视。自从社会财富分配不均之后，作为受害者的穷人就被各种异化和贬低，他们被说成是人类进步的负担，是弱国劣政的累赘，他们被认为懒惰、短视、愚蠢，满脑子穷人思维。也正是这些充满误解和偏见的认知，导致几乎所有的社会援助都徒劳无功，然后再次加深社会对他们的误解和偏见。大家好，欢迎回到星河百度。今天咱们通过几本经济学著作深度还原贫穷的真相，看完你会得出2条铁律。贫穷的根本原因只有一个，就是缺钱，而救助穷人最有效的方法也只有一个，那就是给钱。为什么穷人总是做出错误的决定？2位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班纳吉和迪弗洛在调查了全球贫困人口最集中的18个国家和地区后发现，穷人宁愿交不上房租，也要花钱买电视机或者 iPad。 穷人总是在生病后花高价治疗，而不是采取提前预防的措施。穷人乐于多生几个孩子，却不愿意让任何一个上完小学。这些在常人看来匪夷所思的决定，却是贫困地区最普遍的现象。也正是这些现象，让自以为聪明的富人觉得，穷人之所以穷，是因为他们太愚蠢，认知能力低下造成了贫穷的现状。但事实真的如此吗？我们来看一项研究。生活在印度泰米尔纳德邦地区的村民，大多以种植甘蔗为生。这些蔗农的收入存在较大的阶段性起伏，每年收成一次，然后一次性得到他们年收入的60%以上。这意味着1年当中，甘蔗刚收成的时候，他们的生活比较宽裕，而剩余的时间则相对贫穷。研究人员对这里的464位蔗农进行了追踪调查，他们分别在收成前和收成后2个时间段对蔗农进行认知能力测试。结果发现，蔗农收成前的智商远低于收成后，落差几乎在13到14个智商点，相当于一个人清醒时跟醉酒后的差距。同一批人在有钱和缺钱的状态下，认知能力发生了巨大变化。研究人员推断，智商低不是穷人的固有特性，而是贫穷的环境把他们的智商变低。换句话说，穷人之所以会做出愚蠢的决定，不是因为他们愚蠢，而是他们生活在一个任何人都会做出愚蠢决定的环境里。所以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的发现，并不是穷人无法摆脱贫穷的原因，而是贫穷导致的结果。早在70多年前，反乌托邦3部曲之一的1984就曾提到，贫穷的本质是消灭未来。当穷人为能不能吃上下一顿饭而发愁的时候，是没有多余的心理带宽做长期计划的。这种无力的匮乏感和急迫感，让他们不得不把所有精力都放在眼前的琐事上。这种状态我们可以称之为稀缺。当穷人手里的钱无法满足当下最基本的需求时，就会陷入稀缺状态。他们管不了将来有多少债务，会不会生病，孩子能不能上学。他们最要紧的就是能吃上饭，睡上觉，让快要窒息的生活好过一些。只可惜，缺钱导致了错误的选择，错误的选择又导致了更大的财务、健康和教育隐患，进一步加剧贫穷，越陷越深，无法自救。贫穷的恶性循环，不管谁来了都无法独善其身。那些衣着光鲜的富人，满嘴经济学术语的专家，把他们任何一个丢进来，都只会被现实狠狠地打脸。为什么很多扶贫计划都起不到实质性作用？事实上，他们也把贫穷的结果当成了贫穷的原因，在理财培训、医疗保障和教育改善这些表面问题上隔靴搔痒。理财培训方面，有学者综合分析了201项资金管理培训有效性的研究，结果发现无一例外都没有半点成效。医疗保障方面，在非洲南部每年有几百万儿童死于痢疾，可无论当地政府和救援组织怎么普及，消毒剂都没有被广泛使用。教育改善方面，美国每年在贫困儿童教育上的投入约5000亿美元，但他们在学业和就业上依然没有起色。这些扶贫计划有个共同点，都是苦心积虑地为穷人的未来做规划，而这也正是问题所在，因为他们都没办法解决当下的稀缺问题。其实穷人的问题就在眼前，只要眼前的问题解决了，他们的认知能力就会提高，心理带宽就会拓宽，他们自己就能处理好长远的问题。所以他们需要的是当下的一个助推，而不是让那些所谓的专家给自己一个信心。要解决眼前的问题，最好的办法就是把钱直接给穷人。可能所有人都觉得这会让穷人躺平摆烂，变得更懒惰更堕落，但这是人们的偏见还是真实的情况呢？
1974年，加拿大温尼伯实施了一个迄今为止最大的基本收入实验。当地政府选取了一个有13000人的小镇，然后每年给他们每个人发放一笔资金，以确保没有人生活在贫困线之下。计划实施了4年，一切进展顺利。但后来新的加拿大内阁执政，他们觉得这项耗费8300万美元的项目太烧钱，就终止了。甚至因为不愿意投入资金，连实验结果都没有分析。不过30年后，曼尼托巴大学的福盖特教授听说了这项实验，他搜集了当时的资料，又在接下来的3年里对这些数据进行了全面的统计分析。不管他从什么角度分析，每次的结果都惊人的一致。这项实验是一次巨大的成功。福盖特教授发现，小镇居民不仅变得更富有，而且在教育、工作、健康方面都得到了全面改善，孩子的学习效率和成绩明显提高。成年人并没有因意外收获而好吃懒做，他们的工作量几乎不变，住院率足足下降了 8.5%， 甚至连心理健康问题都减少很多。这就是金钱的力量，它的伟大之处在于，穷人可以用来买自己需要的东西，而不是那些自以为是的专家认为他们需要的东西。而且人们往往以为贫穷的人会沉迷于酒精和烟草，但事实上，世界银行在非洲、亚洲、拉丁美洲的全部研究案例中，82%的酒精和烟草消费量都下降了。在利比亚的一项实验中，研究人员甚至故意给最狡猾的一群人每人200美元，这些人大都是酒鬼、瘾君子和惯偷，结果他们都把钱花在了食物、衣服、药品以及做点小生意上。研究人员也非常震惊，他们感慨，如果连这些人都不会乱花钱，那么还有谁会乱花钱呢？几乎所有的研究都证明了，把钱直接给穷人确实管用，而且成本并不高。美国每年因贫困儿童造成的损失高达5000亿美元，而如果用提供基本收入的方式，需要投入多少呢？答案是每年每人只需要3000美元，总计1750亿美元。这个数字只相当于他们 GDP 的 1%。 不过提供基本收入这种乌托邦式的做法可能会引起非贫困人群的不满，加深穷人与其他人之间的隔阂。这就不仅仅是经济层面的问题了，社会财富直接流向穷人，会让其他人，尤其是富人觉得自己的利益受损，毕竟这笔钱大概率来自于税收。但富人忽略了各种扶贫工作劳而无功带来的风险，因为贫穷本身就是一种巨额成本。反过来，如果因此消除了贫穷，相信一定会对社会产生巨额回报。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富人或许才更短视和愚蠢。最后再啰嗦2句，不要相信什么人格缺陷和穷人思维。贫穷不是穷人犯下的罪恶，也不是穷人应受的惩罚。贫穷就是因为没钱导致失去了社会上所有的机会。论语中说，不患寡而患不均，不患贫而患不安。均和安不应该成为社会对穷人的恩惠，这是他们每个人应有的权利。Hello， 大家好，这里是星河百度。当你把一只雄性老鼠放进一只有雌性老鼠的笼子里，会有什么事情发生呢？大家应该都能想象到吧。首先是一个疯狂的少儿不宜的画面，但渐渐的雄性老鼠就恢复平静，并不是因为它累，而是对雌鼠产生了厌倦。即便雌鼠多次暗示，雄鼠也无动于衷。但如果用一只新的雌鼠取代原来的雌鼠之后，雄鼠又立即焕发新生，这个过程可以不停地重复，直到雄鼠筋疲力尽，这是著名的克利兹效应。当然，雄鼠对新刺激对象的反应我们并不关心，我要说的是克利兹效应对人类也同样适用。澳大利亚研究员就做了这么一个实验，研究人员对实验对象重复播放同一套羞涩片，并观察他们的反应。他们发现实验对象的兴奋随着播放次数的增加而减少，重复的画面让他们索然无味。在第18次播放的时候，有些人都开始打瞌睡了，但第19次时，研究人员换了一个芯片，实验对象又重新精神起来了。这个效应还原了成瘾的过程，也可以解释人们对某些事物上瘾的原因。今天我们就深度聊一聊那些戒不掉的瘾是如何控制你的。之前咱们也聊过多巴胺和成瘾机制，不过今天的内容引用脑神经学家加里威尔逊的研究成果，一定会让大家重新认识上瘾这个事儿。对于人类和其他哺乳类动物来讲，欲望和动机都来自一种叫做多巴胺的神经化合物。多巴胺让大脑中的奖赏机制活跃起来，使人们产生快感，它也是人们上瘾的原因，所以被称为成瘾分子。它释放的越多，人们就越想要一件事物，反之就不会产生兴趣。比如蛋糕能刺激多巴胺，苦瓜就基本不会。但多巴胺并不是个坏东西啊，相反，它非常有用。从进化意义上讲，它促使你做一切有利于你的基因延续的事情，比如食物、性、新奇特。性是大自然能够提供给你的奖赏机制中单一剂量最大的多巴胺释放。咱们再回到克利兹效应，雄鼠大脑对原来那只雌鼠释放的多巴胺越来越少了，但是新的雌鼠出现后，多巴胺又被刺激而飙升。
因为新的事物可以刺激多巴胺，比如一辆新车、一套新衣服等等。这也是为什么网络上的羞涩片特别能刺激奖赏机制，因为鼠标一点，新的画面就出现了。随着多个同时打开的页面和不计时数的浏览，人们在10分钟内找到的对象就比古代人一生找到的都多。当一个大脑面对着它从未进化到可以处理超量刺激的时候，那种感觉就像大脑里在放烟花一样，不上瘾才怪。这跟一种叫做德尔塔 phosphate 的蛋白质有关，这种蛋白质是启动成瘾相关的大脑改变的总开关，因为它在进化上的功能就是驱使我们要越多越好。打开这个开关，人们就开始放纵自己了。而激活德尔塔 phosphate 的导火线是什么呢？是多巴胺。持续大量消耗自然奖赏或者长期滥用药品，多巴胺都在不停地刺激德尔塔 phosphate 积累，从而引发大脑的4种变化。一、敏化反应，这其实是一个学习过程。多巴胺刺激导致德尔塔 phosphate 生产过剩，和神经细胞之间的联系加强，这叫神经的可塑性。练习越多就越容易做，最后变成无意识的思想和习惯。出现任何细微的刺激都可能诱发习惯性的动作，比如一个人独处看到性感图片就乖乖的打开电脑。二、脱敏反应，在多巴胺不断蹦出的时候，接收细胞就会发生紊乱，减少多巴胺受体的释放，也就是麻木了。就好比是俩部门，接收部门对释放部门说：“你们行不行啊？这点东西根本满足不了我。”释放部门就说：“我去给你找更刺激的。”这个过程也是所有成瘾的基础。三、脑前额叶功能退化。脑前额叶灰质和白质的改变，使成瘾者控制冲动和预知后果的能力降低，就是越来越控制不住自己，在自责和放纵之间来回拉扯，更严重的可能会做出一些不好的事情。四、压力处理部分失常。压力大的时候，喜欢打游戏的人会去打游戏，喜欢看片的人会去看个片，这也是戒不掉的原因。你想啊，戒瘾本来就会带来压力，而压力容易导致成瘾者破戒。这么看的话，很多人把压力当作放纵自己的借口，其实不是借口，是真的。一些人认为只有黄赌毒会让人上瘾，看片、打游戏这些不是上瘾也不会上瘾，就是消遣放松。但研究成瘾对大脑影响的神经科学专家并不这么认为，他们提出了一个简单的4C 模型，符合这个模型的过程其实都可以叫做成瘾。一、强迫 compulsion， 刚开始可能只是被动。二、继续 continue， 有了第一次后不断重复。三、无法控制 control， 虽然知道后果不好，但是停不下来。四、渴望 craving， 心理或生理上的依赖。所以咱们上面提到的看片很明显是会上瘾的，不然不会有这么多年轻人在夜深人静时深陷其中无法自拔。但威尔逊认为看片并不属于是性瘾，而是一种网瘾，因为直接刺激大脑的是来自电脑屏幕上不断切换和新奇的像素。黄赌毒大家都知道会成瘾，这里就不重点介绍了。有一点需要注意，毒的成瘾过程非常短，刺激程度非常高，在它的刺激下，多巴胺的分泌量可能是正常情况下的数百倍。当然极度亢奋之后的空虚也是难以想象的，因为再没有什么能引起成瘾者的兴趣了。比起这些明确禁止的成瘾物，生活中还有很多容易成瘾的需要我们注意，比如垃圾食品、游戏、短视频、烟酒等等。而且这些更有潜力让人们上瘾，因为你做这些事儿没人会管你，只要条件允许，你随时随地都可以索取，自然奖赏也是无限制的。由于高脂肪高糖食物的影响，75%的美国人超重，35%的人吃肥。如果不是有较强的意志力或者其他事情影响，有几个人愿意减肥呢，对吧？游戏短视频的问题可能会越来越严重，因为设计这些 app 的技术团队已经不只是研究产品，而是开始研究受众的心理。他们会揣摩用户什么时候会被刺激，什么时候会产生满足感。每个看似稀松平常的交互设计都是经过了很多次的研究和实验，目的就是让用户对他们的产品上瘾。所以我看一些软件和游戏弹出防沉迷的提醒就觉得可笑，又要赚钱又要立牌坊，好事怎么都让他们摊上了。曾经有个 app 就是给图片点赞的，后来被封掉了。创始人自己就说，点赞是我们这一代人的可感应，他们难以察觉的成为主宰我们文化的第一代数字毒品。所以你看，藏在你手机里的这些 app 或许更应该引起我们的警惕。烟酒不用我说，大家应该也都了解，会成瘾，而且对身体的伤害很大。研究发现 87% 的肺癌是因为吸烟引起的，烟酒也是诱发肝癌的主要原因之一，所以为了健康，大家还是要适可而止。从神经学概念来看，成瘾是因为德尔塔 phosphate 与神经细胞之间的联系加强，久而久之在大脑里形成了一条敏化的路，走这条路很爽，所以戒瘾就需要我们重启大脑，用其他路取代这条成瘾的路。除了看片游戏获得的快感可以刺激多巴胺，还有什么可以刺激多巴胺，让其他路也产生敏化反应呢？我们记着3个关键词：希望、挑战、奖赏。咱们在处于压力的时候，只要心里有明确的目标和希望，就会刺激多巴胺的分泌，也就是我们依然能产生幸福感和动力。比如一个创业者，每天焦头烂额的应对各种问题，公司还连续几个月亏损，但他还是充满激情，因为他能看到希望会在不久的将来变成现实。
反过来，如果一个人没有目标，每天按部就班的上班下班，他会像开头雄鼠对雌鼠一样产生厌倦，由于多巴胺讨厌一成不变，久而久之甚至会罢工。所以希望是戒瘾的前提，除了可以直接刺激多巴胺的分泌外，也会产生一种稀缺状态，精力、意识、时间都投入到自己的目标中，自然没有多余心思去理会让你上瘾的那些事儿。打游戏如果一直让你在新手村，过不了几天你就懒得玩了，因为根本没有挑战性。游戏能让你上瘾的原因之一，就是因为难度越来越高，挑战成功后的满足感也会越来越强烈。我们可以回忆一下高中时候，你花1节课的时间来解一道难题，当你解出正确答案的时候，那种感觉是不是很爽？但现在我们都只是在用经验、习惯和潜在认知处理简单的事情，遇到困难可能还要躲一躲，这也是我们觉得生活没有乐趣的原因之一。我们把游戏心态应用到生活当中，你会发现生活就像打怪升级一样，挑战自己，原定1个小时完成的工作，在40分钟内完成。原计划每天跑5公里，试着跑6公里，你会发现不仅找回了乐趣，还年轻不少。戒瘾最难的不是没有希望，不是不敢挑战，而是坚持不下去。只靠意志力显然还不够，还需要给自己一些奖赏。多巴胺对奖赏特别着迷，被夸奖、被爱、被鼓励都可以促进多巴胺的分泌，当然也包括最实在的物质和金钱的奖励。只要是你喜欢的，多巴胺肯定都喜欢。成瘾物的奖赏是即时反馈的，快感、满足感等等。但生活中有很多事情的奖赏是长期且温和的，所以容易被弱化甚至忽略。这就需要我们做到2点：一、克服时间贴现，想象目标完成之后的收获，这可以欺骗你的大脑，它会误认为你已经成功了，并且分泌多巴胺。2、发现容易忽视的奖赏，比如减肥，体重秤数字的减少就是奖赏。看书，不经意间悟出的道理就是奖赏。你关注的点不同，就会有不同的感受。这也是为什么有些人积极乐观，有些人一直抑郁寡欢。戒瘾难吗？真的很难，但刚好也是一种挑战。而且很多人已经通过不同的方法挑战成功，不再被成瘾物挟持，恢复了正常的生活。所以只要你想，你也可以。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儿了，感谢您耐心观看。如果您喜欢星河的内容，还望订阅关注，分享给更多的朋友。一个人能走多远，要看他与谁同行。关注星河百度，咱们每周聊点有温度的成长内容。下期视频不见不散。很多心理学家认为，当你试着走进他人内心的时候，也是最危险的时候，因为你永远无法确定将会发现什么。就像咱们常说的，永远不要去试探人性。这并不是心理学家凭空想象，而是经过大量心理学实验得出的惊人结论。今天咱们就看看6个揭露人性的经典心理学实验。这些实验有的极具争议，有的臭名昭著，但至少有一点我们无法否认，那就是他们都反映了人性的阴暗面。1971年，美国斯坦福大学心理学家菲利普杰马多领导的研究小组展开了一项斯坦福监狱实验。实验把招募来的24名心理健康的大学生分为2组，一组扮为狱警，一组扮为犯人，让他们来模拟真实的监狱生活。狱警和犯人很快适应了角色，并一步步超过了预设的界限。实验最初的24小时内，在几乎没有任何指令的情况下，狱警们开始对犯人进行肉体和心理上的虐待。之后的几天，狱警变本加厉，不让囚犯休息，想出各种办法来惩罚他们。当囚犯们进行抗议的时候，狱警们加大了惩罚力度，甚至是殴打。他们已经完全把自己当成了监狱里的权力独裁者。在这样的环境下，有的囚犯甚至已经忘记了这是一次实验，他们真的以为自己是囚犯。在一次次心理和肉体上的摧残下，有些人濒临崩溃。更严重的是，狱警们以为夜间是不被监控的，于是在夜晚他们变得更加暴力和丑恶。一位3观的教授提出强烈的抗议，认为这是对人性的摧残和秩序的践踏。这项原本预计14天的实验，只进行了6天就被紧急叫停。心理健康的大学生在无秩序的环境和无监督的权利下，变成了残忍的嗜血狂魔。人性的丑陋在这一刻暴露无遗。1974年，艺术家玛丽娜·阿布拉莫维奇在意大利的那不勒斯做了一次特殊的行为艺术。他对自己的身体进行麻醉，但保持着大脑的清醒，然后将自己身体的处置权交给一群陌生人。他为参观者准备了各种各样的工具，口红、鲜花、胶带、镣铐、刀具，甚至是手枪。为了消除实验对象的疑虑，更真实全面地进行观测，他还签署了不追究后果的法律文件。最开始人们表现得十分谨慎，当第一个人确认他确实被麻醉后，人们开始在他身上用口红、水进行不那么过分的恶作剧。但随后有人开始伤害他的身体，有人撕破了他的衣服，有人用上膛的手枪顶住了他的头。那些不忍心伤害他的人也并没有上前阻止这些人的暴行，只为他擦了擦恐惧的眼泪。这个实验持续了6个小时。6个小时之后，玛丽娜走向观众，而施暴者则无地自容，四散而逃。玛丽娜自述，实验后依然心有余悸。当晚她回到房间辗转难眠，满脑子都充斥着深渊一样的恐惧。在没有道德及法律的约束下，人性究竟有多么可怕？如果不只是实验，如果不只是6小时呢？
米尔格拉姆服从实验是社会心理学上最著名、最有争议的实验。1961年，耶鲁大学心理学助理教授米尔格拉姆进行了一次关于权威服从的社会心理学实验。他组装了一台假的电击器，让一些受试人员扮演教师，并安排一名演员担任学生。由老师提问题，如果学生回答错误，教师也就是受试者就要电击学生。研究者告诉老师，学生每答错一次，电压就提高15伏。随着电压一步步加大，他会在75伏时听到学生的哼哼声，在120伏时听到学生大喊太疼了，150伏时变成咆哮，超过270伏，抗议声变成了痛苦的尖叫。米尔格拉姆在教师询问和要求停止实验时会说，学生不回答就被视为回答错误，并严厉地要求其继续进行下去。如果是你会将实验进行到什么程度呢？实验前，大多数人认为自己会在135伏左右不服从命令结束实验。然而，在对40名男性做测试时，有26人一直进行到了机器的最高电压450伏。人们在面对权威时坚守的原则和道德会一点点消失殆尽，变得顺从和麻木。换句话说，一个人在权威的压力下，可能什么事儿都能做得出来。这也是为什么在战争中，善良的小职员会变成凶残的刽子手，妇女和儿童会变成自杀性袭击的实施者。1968年，一个名叫简·艾略特的教师试图在他执教的3年级学生中引起大家对种族歧视和偏见的讨论。可笑的是，班里的孩子都是白人，所以艾略特把孩子分成蓝色眼镜和棕色眼镜2类。蓝眼镜的19名儿童被定义为好孩子组，而另外19名棕色眼镜被称为坏孩子组。好孩子可以优先享受午餐和玩具，而坏孩子不仅没有优先权，更不能使用水池，也不许和蓝色眼镜的孩子玩，甚至在身上做了明显的标记。实验开始后，好孩子组的19名儿童明显开始对棕色眼镜的孩子产生了敌意，语言上也由平时的称呼改成了带有歧视性的语言，而这些是完全没有人告诉他们要这样做的。第二天，实验组对调，结果依然如此，而且对调后的棕色眼镜的孩子更有报复性。在这场考验人性的实验中，孩子们确实感受并理解了受人歧视的感觉，但是在分组过程中，孩子们表现出的攻击性也让人深思。在不被定义的情况下，所有人都是平等的，一旦被贴上标签，人们就会出于本能的站队，并排挤和打压自己的对立面。1964年，在纽约发生了一起震惊全国的谋杀案。28岁的凯蒂·格罗维斯在下班途中遭到歹徒袭击，这场袭击持续了将近30分钟，期间凯蒂多次朝附近的居民楼呼救，但除一人报警之外，其他人都没有伸出援手。最后，他在被送往医院的途中不幸离世。事后据调查，当时有38人听到了凯蒂的呼救声，但他们都没有采取任何行动。2位心理学家就对这一现象做了个实验，他找来72名学生，分为2人组、3人组、6人组，把他们分配在隔开的工作间里，让他们来听录音。当然他们自己并不知道，录音里的一位男生正在讲话，接着突发癫痫并求助。结果显示，在2人组中有85%的被试者离开房间向实验者报告情况，而6人组中只有31%的被试者这么做。其实这个现象很常见，如果有人需要帮助，而且当时只有你一个人在场，大部分都会伸出援手。而如果有一群人在场，由于责任分散和从众心理的影响，很多人就选择了视而不见。所以这并不是单纯的冷漠，同样的人在不同的场合下做出的反应也是不同的。在新约圣经的路加福音中有一个寓言，一个犹太人被强盗打劫而身受重伤，躺在路边，祭司和利未人路过却不闻不问，唯有一个过路的撒玛利亚人不顾隔阂，动了善心帮助了他。故事借以表明，鉴别人的标准是人心而非身份。1973年，一位研究者在普林斯顿神学院找了一群学生，让他们各自去参加自己的会议。其中一组要去的是一个就业的会议，而另外一组要去跟别人宣讲善良的撒玛利亚人的故事。在他们去参加各自会议的路上，都有一个研究者扮演的急需帮助的人。由于每个被试者要求到达会场的时间不一样，有的人时间紧，有的人时间宽裕，结果是他们接下来要去宣讲的话题根本不会影响他们在路上是否会对别人伸出援助之手，只有匆忙的程度有影响。在时间紧急的人中，只有10%停下来帮忙，而在相对不赶时间的人中，有65%停下来帮忙。所以咱们就能理解瑞典17岁环保女孩格雷塔到处演讲的行为多么可笑。咱们也能理解一些慈善机构和慈善人士为什么得不到认可，那些满嘴仁义道德的人背后是否藏着一张虚伪的嘴脸。以上就是我个人觉得比较能反映人性阴暗面的实验，如果还有其他更细思极恐的实验，欢迎小伙伴们补充。另外，人性的复杂当然不是几个实验就能展现出来的，或许更直白露骨的人性已经难以通过真实的实验来验证了。不过我们看到的世界是我们选择看到的结果，所以我们完全可以相信人性中美好的那一面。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儿了，感谢您耐心观看。如果您喜欢星河的内容，还望爱心3连，分享给更多的朋友。一个人能走多远，要看他与谁同行。关注星河百度，10万小伙伴陪你一起成长。下期成长干货，我们不见不散。
你能坚持3个月不花钱吗？你能丢掉家里90%的东西吗？你能在垃圾桶里翻找食材吗？你一定觉得不可思议，别着急，今天咱们聊3种深受欢迎的反消费主义的生活方式。这些生活方式让越来越多的年轻人体验到人生的自由和意义。这个女孩叫丁红，她在27岁的时候患上严重的抑郁症，然后跟交往了6年的男友分手，整个世界都崩塌了。随后的2年中，她深陷抑郁和自杀情节中无法自拔，甚至决定用死亡来结束这一切。在离开之前，她还有一种眷恋，那就是把一直没机会做但想做的事情做一遍。于是她扔掉所有的家当，背上背包去国外旅行。说是旅行啊，其实用流浪这个词更合适，因为她没有钱租房或是住酒店，只能一边旅行一边打工，住在公司吃别人的剩饭，去健身房洗澡，最大的开支也就是飞往各地游历。虽然6年内她到过意大利、法国、尼泊尔、马来西亚等数十个国家，但她每个月的花费还不到500块。流浪期间，她也遇到过一些跟自己生活方式类似的人。随着旅行的时间越来越长，她也越来越觉得没有一屋子东西的束缚和羁绊，人生的自由竟然可以达到如此空前的境界。从那以后，她就一直奉行不消费主义，接收朋友不穿的旧衣服，寻找大自然的馈赠，采蘑菇、挖野菜她都干过，甚至有时候还去农场翻垃圾箱，而且每次都满载而归。这样让她省下很多时间用来学习和创作个人作品上，钱攒够了就继续到各地旅行。她爬过珠峰大本营，潜过海底40米，花了100天时间走过东南亚5国。这段经历让一个生无可恋的女孩重新找到了生命的真意，戒掉了对金钱的欲望，摆脱了对物质的执着，反而让她变得更快乐和自由。不消费主义最早源于欧美，2008年咱们都知道，受金融危机的影响，很多人失业破产无家可归，一部分人就开始在泡沫破灭后提倡回归人性的基本消费需求和极简的生活方式，与非理性的消费主义对抗。接着越来越多的不消费主义者自愿翻找餐厅或者超市门口的垃圾桶，分享物资，试图通过不花钱不购物的方式来证明他们依靠社会生产的过剩物资也可以生活下去。也是这个原因，不消费主义者往往也奉行环保主义。所以哪天你在超市外看到有人在翻垃圾桶，千万不要以为他是无家可归的流浪汉，没准他是受过高等教育，拿出名片能让你敬畏3分的青年才俊。对于不消费主义的定义，一般是拾荒、不购物、不工作，住在废弃的空房子里。从字面上看啊，会让很多人接受不了，毕竟在正常人眼里这是不正常的。其实很多不消费主义者并不是完全不花钱，他们从自身的需求出发，非必须不消费，极力减少浪费。另外也不是不工作，而是不为追求高薪而牺牲自己的自由和时间。2018年底，一条采访了几位零浪费生活者，其中90后女孩于媛和她的老公3个月仅产生2个小小玻璃罐的垃圾，引起了全网3500万的关注。之前于媛也是一个疯狂的消费者，15平米的出租屋里能塞上400-500件衣服，来个人连落脚的地儿都没有。有次他在网上看到美国一个4口之家1年只产生1个罐子的垃圾，令他非常震惊。他开始反思，并决定彻底改变自己原来的生活方式。从那以后，他减少购买，自己做饭，买菜就用布袋代替塑料袋，甚至平时常用的牙膏、沐浴露都会自己制作，做出来的东西可以降解，不产生垃圾。比较头疼的厨余垃圾，于媛会放到堆肥桶里，跟泥土、干树叶一起搅拌，经过2个月的自然分解变成肥料。于媛提倡6R 原则，鼓励大家少买，从源头做到垃圾减量，而不仅仅依靠回收和重复使用。现在于媛和老公住在北京2环胡同的一间 loft 里，虽然每层面积不足40平米，但依然显得空荡荡的。而且他们距离零消费目标更进一步，过去10个月产生的垃圾只有一个480毫升的玻璃罐。几年来他也受到过很多质疑，说他们拖 GDP 后腿，没有孩子才能这样。不过他都不在意，他说很正常，信息太多，人们太忙。其实一小部分人做的完美零浪费，我们更需要数百万人减少一点点浪费。前段时间北京大选，于媛在街头摆出雪球阵，这个行为要追溯到1983年，美国艺术家大卫哈蒙斯在曼哈顿广场摆摊卖雪球，一排一排，价格是大小而定，竟然还卖光了。行为艺术在每个时代都会有不同的诠释，而放到现在就是对消费主义的讽刺。之前咱们提到过极简主义的作者乔舒亚的故事，他曾经掌管150多家店铺，拿着6位数的年薪，20多岁就买了名车豪宅。不过他并没有觉得快乐，一周工作70个小时，1年工作362天，每天都得靠服药才能睡着。后来母亲离世，妻子跟他离婚，他才意识到物质并没有带来幸福，而是让他失去了幸福。他扔掉家里90%的东西，只保留288件物品，过上了极简的生活。他说扔掉90%的东西，生活反而变得幸福起来。极简主义并不是单纯的扔东西不买东西，
也不是克制自己的欲望过苦行僧般的生活。他的理念是 less is more，less 是极简的手段， more 才是目的。意思是通过精简物质，把多余的时间、精力、金钱用在更有价值的事情上，比如健康的身体、亲密的关系、持续的自我成长。而且它不仅仅是物质上的、生活上的极简，还有欲望极简、精神极简、信息极简、工作极简，主动切断物欲，由外而内的让自己回归本真。就像书中说的那样，幸福源自内部，源自内心，源自充满意义的生活。乔瑞亚和朋友瑞安也发明了一种方法，名字叫打包派对，可以让你快速上手，适应这种极简生活。过程很简单，就是像搬家一样，把家里所有的东西都封装到纸箱里，然后在接下来的21天把需要的东西拿出来。瑞安在第11天起就没有拿过任何东西，而在21天结束的时候，竟然80%的箱子都没有打开。这个方法的意义在于，当你愿意从层层堆叠的纸箱中翻出某个物品时，它对你的生活一定是有价值的。目前极简主义已经成为一种非常流行的生活方式，包括乔布斯、扎克伯格、宫崎骏、稻盛和夫都是他的践行者。在国内也有很多的追随者，比如豆瓣极简生活小组，目前已经36万组员。他们分享极简理念来帮助人们探寻生活本质，并不是因为没钱，因为抠门。很多组员都是高收入的精英阶层，但他们都知道自己真正需要的是什么。物欲横流的时代，精致主义和享乐主义被披上生活美学的外衣，行消费主义的事实，无处不在的借贷广告，不断提高的信用额度。你有钱，他们想尽一切办法让你买；你没钱，他们想尽一切办法借你钱。而且你会发现他们还是同一拨人，你说算不算？不过很多90后和00后已经不吃那一套了。Our hearts beat to the city streets. We began to feel the fire. We rise like tall buildings as the chemicals they take us higher. The night's young and it's just begun as she puts her hand in mine. We wanna chase the night, wanna dance to the light, pull the stars from the sky, just two hearts running wild. Never sleep, never stop, as we shout from the top. We're gonna be two hearts running wild. Now the morning as the afternoon, we lay awake in bed. We laugh so loud as the hours pass. We're gonna do it all again. We wanna chase the night, wanna dance to the light, pull the stars from the sky, just two hearts running wild. Never sleep, never stop, as we shout from the top. We're gonna be two hearts running wild.